我们今天准备了好几个锅，就要试一个不粘锅。准备进攻。首先，我们不把锅给它烧热。我们这里有这个氧气，有氧气。别急，还有下一个，准备进攻。看看锅，兄弟们，看看他的锅，哎呦，他这个锅也是的，这上面这是钻石吗？不锈钢的，316L 不锈钢的，316L 不锈钢，虽然我听不懂。磨坏了，磨坏了送我的，啊磨，对吧？哎，老磨完，我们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啊，他磨了个印子，他磨了个印子。三十分钟我来磨，推了吗？可以推了吗？确定，推。兄弟们，我输了，打！我来试，兄弟们啊，来试。好，这个锅可以，这个锅可以啊，加一个盖子，啊，这里本来就放了啊，放过去，加一个盖子，再加一个什么？再来个蒸屉，好不好？再来个蒸屉，蒸嘛，这是不锈钢的吗？不锈钢的。再来一个蒸屉，不锈钢的蒸屉，满天星的蒸屉，满天星的蒸屉，蒸鱼蒸鸡都没问题的。这样的，32厘米的大口径。再来一个奶锅，家里面一个人、两个人，你要煮个螺蛳粉，煮个饺子，煮个螺蛳粉，煮个饺子，煮个馄饨，煮个泡面。来，再加个小蒸笼，再加个，再给你加上面也加个小蒸笼。蒸个五谷杂粮，煮个小宝宝的辅食，蒸个鸡蛋羹，没问题。蒸个鸡蛋羹，蒸个宝宝的辅食，再给你加个盖子。够不够？够不够？有锅有铲，对不对？对，有锅了肯定有铲子，来铲子先拿过来。铲子，长长一的，一斤。再给兄弟们来个铲子，是不锈钢的吗？三斤是不锈钢，而且加厚。三斤不锈钢，啊？加厚的还是？加厚的，加厚的。加厚的。好，来个铲子。再来个勺子。再来个勺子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停到了，再来个勺子。一年内你要是粘锅了，你给我退回来。对，一年内你要粘锅了，他给你退回来，你换新的。给你们看看什么叫不粘锅啊！接下来。干了之后我们一吹，它这个还没有干，你别急吹，鸡蛋就蹦起来了。对，你看，看是不是刚才吹起来一点点？对，刚才吹起来一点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啊，看我的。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，他这个我受不了了。What？ 这怎么回事呢？今天我们俩都感冒了，我们两个这个气量不足啊。吃完螺蛳粉后恍然大悟，要有职业精神，知道吧？看表情，真香！哎呀，我们是有职业精神的，面对什么，真的有点肮臭啊！像我们这样轻易的，好的嘞，轻轻的行上。你看这个慢慢吃，最后一些啊，最后一些呢，最后一些慢慢。哎，我刚才吃的，我吐进去，那么又吃的怎么搞的？啊？我刚才吃了。对呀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最后一些呢？哎呀我！你刚才不能不说吗？你不说不都忘了？你一说，我现在都吃进去了，我这恶不恶心？嫂子在家等他回家，他不回家，嫂子去别人家，不是，嫂子就回家，回娘家。嫂子在家等他了，兄弟们，不要说什么上嫂子的。嫂子别误会，咱们这个年前最后一场直播啊，首先要想一个给大家炫一杯，
敬大家一杯啊！啊，这个敬酒应该很漂亮。我这个喉咙有点小。不能不能，兄弟们啊，我跟我哥聊点私事啊，但我们俩不会打架的，好吧？按摩，按什么摩？有多脆了？撕起来我们听听声音，好听。放在这儿听，真香！哎呀，曼莎骑马的经典名场面。兄弟们，上一个杀骑马，杀骑马，公马还是母马？杀骑马。刘刚，哎，刘铁说刘马来了，刘母刘，马问公马母马，问不就没了吗？杀骑马，不卖，别急，不卖了。你不卖你也卖，没事。不卖，你越讲这个就越不逗你玩。你要去想一想他们是怎么想的，他们就想逗你。哎，我笑得不，我们笑得不，笑得不开心。你看，奶干啥？你别这样。哎呦，你看，你看奶干啥去吧？这上面有一个奶，对，看到没？连云奶干啥去吧？这就上面有很多奶。哎，奶干啥去吧？来，再来一个。再给你们加一个，对，这个白色的小白色就是杏仁。哎，你妈妈，你妈，你妈，你妈，宝妈妈，玛莎拉蒂吗？你问你妈，你第一个跟我，我还不能骂人，我在直播间立马问这马人跑多少？是勇还是艳勇？我你妈！七千了，一万来，把妈死兄弟啊！你要是买，我受不了，受不了！哎，我受！他像他这种人，他就不适合做一名主播。我媳妇儿啊，包括我女朋友。包括我很多那个女的朋友，老媳妇儿，我媳妇在直播间，媳妇儿我说错了啊，我来改一会儿。哎呀，我完了，今天晚上完了呀，晚上完了。问你的心，他这个说的是他的这个很多女朋友，没有片刻一点点神经。他的意思就是说很多的他的女性朋友，对对对，都喜欢吃。我的很多那个女性朋友也很喜欢吃。媳妇儿，我没有女性朋友。嗯啊，我只有男朋友，我的女性朋友都大杨哥介绍的。媳妇，我没有女性朋友，我只有女性朋友。朋友啊，女性朋友全部在我只有女的朋友，女的朋友，我只有男朋友，他没有女朋友，他只有男朋友，男朋友。不对哦，不对，我都搞得好像你是 gay。女生是真的喜欢吃，女生喜欢吃这个榴莲的，真的对她爱不释手。我女朋友啊，不是。我那个媳妇儿，你这不行，你这样。我媳妇儿啊，拍了四次就拍这个，啊，我媳妇儿，哟，电话响，啊，你到那边去接。你没买过啊？你没买过呀？我心爱的人呐，我媳妇没买过，兄弟们，完了呀，我一下完了啊。那你的女朋友是谁？是我媳妇儿啊。那你媳妇说没买过，你说你女朋友买过，你媳妇打电话说没买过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给兄弟们来一个年前最响头。 Hello It's me， 瞅瞅兄弟们。我要给大家先唱一首歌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。谢谢你给我的爱。哎呦。